猪群咳嗽总反复，肺热不清，难去根儿。从现在往后，呼吸道是咱们整个猪病里边的一个主流问题。很多朋友有一个特别头疼的，就是用上药，他就咳嗽的轻一点；不用药就是老是不清汤，咳咳咔咳咔的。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这种咳嗽一般是在肥猪身上，而且是180斤的肥猪最多。这种情况我们可以单纯的按照中医的角度去理解一下。有句话叫半大小子睡凉炕，全靠火力旺。就这些小猪，它一般情况下热症比较多，而你像母猪，它这种咳嗽就相对轻一些。为什么？因为母猪整体状态是偏虚的，所以它的内脏系统没有那么多火。而小猪咱别说小猪了，孩子是吧？你听说过孩子有百日咳？那么咱们大人一般有百日咳吗？很难，就是肺炎肺热很难清除。那么这种情况下，我们在常规的用抗菌药、抗生素氟苯尼考、多西环素、替米考星、泰妙菌素，这些都是可以什么杀菌的，也就是杀继发性病原。但是肺热也就是咱们这个猪上的讲的这个炎两个火摞一起，这个炎可不是病原，是这个导致这个猪的肺脏出的一种问题。两个火摞一起，这就有火嘛，火太大了用中医的讲法就是肺热。所以说咱在临床用药过程中，一定针对肺热采取点措施。最直接最常用的方法就是麻杏石甘散。麻黄、杏仁、甘草、石膏，这里边你不管麻黄干什么的你也不管这个甘草是干什么的你就记住这个杏仁苦寒的，然后这个石膏是寒的，是凉的，是泻的也就是帮着这个猪清肺热清肺热咱们听广告也听过是不是？这个小儿咳嗽老不好，多半是肺热，也是这个道理那么这种用法有一个原则，就是中药的散剂麻杏石甘里边有石膏，它的提取物实话讲，麻杏石膏它怎么能提取？它不水溶的所以说一般用散剂都应该要4到6公斤你别少了，4到6公斤，你按这个量加，当然是正规厂家的别是9块9包邮的9块9包邮那玩意儿不管用麻杏石甘散它是有成本的你光麻黄这个麻黄草很多厂家它都没有资质所以说你想想把那些便宜的你连想都没有想然后加4到6公斤，使用时间7到10天，配着抗菌药一块用也是没问题的有麻杏配氟苯配多西，麻杏配泰妙配多西都可以这种常规的方子都行。同时你可以额外的自己再加点甘草颗粒甘草颗粒是调和的平肺对肺也有好处这样去用，你的这个猪的咳喘问题更容易控制，更不容易去反复。好，再回到管理上虽然这个猪它是肺热是热症，但其实引起来的原因是寒症，是风邪犯肺，因为有风刺激了它的肺了打破了它的这种阴阳平衡，导致它出现了这种自我防御的过分反应，也就是小猪它这个防御系统太强了，形成了很强的炎症。所以说依然是防贼风，做好保温，控制好舍内氨气硫化氢，加强通风和保温的协调，这些是管理上的问题，好吧？有问题咱们随时沟通，有问题后台私信都可以，欢迎你的点赞、关注、分享。